感谢主无比的恩典，今仔日咱会当相甲主进伫圣殿，用祈祷甲上帝亲近，用诗歌甲上帝献上感谢甲乐在开始之前，咱用诗篇第100篇第40讲，着用感谢你伊的门，用乐你伊的院，着感谢伊，乐伊的名。咱做伙来感谢阮的上帝，阮的主。求你发出你的光，甲你的真实，互伊带我到你的圣山，到你的会幕。主啊，伫今仔日的敬拜当中，阮较无甲你相拄，阮较无用阮的祈祷，用阮的敬拜甲你相亲近。哦，你是以马内利的上帝，是一变一死的上帝。主啊，阮来到你的面前，阮较无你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对过去到现在，你将大位的人才引带到这个所在，用你的疼、你的怜悯，甲对你来的各项恩赐，亲自去做这间彼此相听的教会。福强教会是一间祈祷的殿，是满有上帝同在的教会，阁是敬拜的山，是万民得到好运的出口。求主，你亲自掌管今仔日2场的礼拜，满有上帝同在甲感动。求主甲夏牧师同在，温过伊的嘴，互伊传讲的道，拢会使洁净你的教会，除去一切骄傲、自我、比较甲纷争，互阮独较无你的同在。哦，主啊，我较无拄着你。阮的性命会当活生。主啊，阮当心将阮的教会交伫你的手中，愿信心论土伫遮，每一个会友，逐位的性命隆重勇行。听主军队主的金嘛爱继续传，听别人亲像家己去传福音的旨嘛爱继续举。主啊，你想事事的，有使徒，有先知，有传福音的，有牧师甲先生，为着要互信徒招备来做采用的工，去做基督的身躯。阮的教会就是基督你的身躯。求主帮助阮，会当安尼继续来去做你的身躯，阮的教会。帮助阮，无论是伫顺境也是逆境，拢甲主同心同行，直到主耶稣基督过来迄时，阮恭敬祈祷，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，阿们。今仔日要邀请大家来学一条新歌，就是咱57年的一首诗歌，君继续传，子继续摇。
小团，为你开花的是电信夜。如因电视为主做工心开我，愿上帝你的荣耀变满。愿我所行你同在大领，愿心大欢喜因感谢的时光。上帝真理的光，永远无袂完。彼此相听的情，爱继续也，时时见证主听情长看。全心思命，代代坚信无忧喘。愿上帝你的旨意伫这，愿我所做永光做生命。豆豆成就就爱立志新的批囊，为着咱家己的性命换心来做伙来祈祷。愿阮的性命成做一个新的批囊，来领受上帝新的恩膏、新的恩典、甲新的祝福。再来，咱为着咱教会每一个服侍者来祈祷，为着阮的牧师、中职、主理二校长、主理二的老师、提摩太的辅导、区长、小组长、办公室的干事、文读学校的老师、418国际学院的老师，甲伫教会中每一个热心参与服侍的同工，哦，求主亲自牧养，看顾因的身心灵勇一行，帮助因有多多时间亲近主。嘛，常常伫主的内面，重新得到快乐，领受大平安、大喜乐，哪好势哪甘甜。咱为着这两项的代志，咱做伙来祈祷。那为着福强教会每一个人，松尼团契、以赛亚牧区、约书亚牧区、保罗牧区、基甸牧区、提摩太牧区、主理二、418国际学院、社区的音乐班、书法班的每一个人，求主帮助阮，济济明白你、较无你、军队你，互每一个人的性命活心一直成长，甲主的关系相甲亲密，咱做伙祈祷。那为着咱教会起造来祈祷，为着咱的主日学提摩太，求信心力活泼的灵充满伫内面，起造上帝门徒学校，培养上帝国度的精英。嘛为着教会未来事工发展，恳求圣神显明伫小会，互小会员当心领受圣神的启示，推动上帝来启示的事工，帮助阮的教会行伫上帝的旨意内面。咱做伙为着这两项代志来祈祷。为着咱的台湾来祈祷，主啊，台湾是你所疼的所在，也是阮所疼的土地，阁是上帝过去、现在、将来竞选是阮帮助祝福的所在。恳求主的国临到台湾这个土地，互台湾真做独独爱你、军队你、心顺人民、谦卑。甲你的上帝相甲行的国家，咱做伙为着咱的台湾来祈祷。
原你的国临到台湾，掌管台湾的政治、经济、国家安全、甲社会和平，伫个人、家庭、教会、甲社会中树落平安，互每一个人拢有钱通好趁，互台湾独独听你行公义，心存怜悯、谦卑，甲你的上帝相甲行。阮相信。信心继续润土伫台湾这块岛屿，亲像信心润土伫福强教会同款。求主管压正教会的每一个会友，性命勇行，互听主、较无主，一生跟对主的军，嘛爱继续传互因的子，嘛爱继续耶。伫阮同心合意的祈祷，专心全意的敬拜中。较无上帝你的旨意伫正，伫地里亲像伫天里，愿上帝的国真实临到台湾这个国家，愿上帝的金嘛爱对台湾开始继续传出去，好因的旨嘛爱继续压落去。哦主啊，愿你看顾阮台湾的众百姓，互每一个人拢立办你，拢尊主最大，拢愿意甲主做伙行。望台湾这个岛屿加最正人的祝福，活出上帝国的荣耀，奉耶稣基督的性命来求，阿门。咱继续来迎这条诗歌的副歌，将做阮的祈祷。我一直学落的歌声，主阮的那甘露。邀请大家为着咱福强教会来宣告，福强教会是一间上帝甲阮同在教会，是真理的调教，是一间人礼拜着拄着主的教会，是上帝国临到地上，亲像伫天里的教会。咱最后来为着咱的教会献上上大的祝福，愿上帝引带阮。设立许多先知、牧者、老师，伫无同款的所在，照主你所赏赐的恩赐，必出乎师，为着要伸传圣道，建立基督的身躯。主啊，阮的教会就是基督你的身躯，求主你保守阮的心，互阮毋是我靠家己的聪明，凡事尊主最大。当我有软弱、有误解、有意见无同款的时，求主用你的实力给听来压制阮，用信心合意来连接阮每一个服侍者，互阮学习、谦卑、忍耐、包容，用和平、互相来结连。愿信心同心合意的心，帮助阮继续甲你做伙行。是
哈利路亚，感谢上帝。咱继续用欢喜的心、热情、喜乐的心，大声来敬拜、阿乐咱的耶和华，我的主。我的心里面有欢喜，只想阿乐耶和华，用真心敬虔的心心阿乐伊。一切拢在眼睛里的智慧大观念，咱打着阿乐敬拜来回应。我的心啊，我的心啊，你有欢喜，只想阿乐耶和华，用真心敬虔的心心阿乐伊。一切拢在眼睛里的智慧大观念，咱打着阿乐敬拜来回应。哈利路亚。来到主。
着主，你是创造主耶稣，你是了拯救，你的手啊，你是主，上代就好，你是红心的哦，你是爱无声音插断，耶稣我滚动，我爱你。搁一遍，你是创造主，你是创造主，我耶稣。你的手啊，你是主，上代就好，你是好心的哦，你是爱无声音插断，耶稣我滚动，我爱你，耶稣我滚动，耶稣我滚动，我爱你，耶稣。耶稣我滚动，耶稣，耶稣我滚动，耶稣，耶稣我滚动，我爱你。哈利路亚，归乎耶稣，美妙的主耶稣。咱继续来吟信诗第125首。美妙主耶稣，美妙主耶稣，万有的万国，你本是心cha最生命，主。美妙主耶稣，愿爱了你，愿用阮的性命回应你的恩典，因为你救赎阮，你帮助阮，互阮通伫你的恩典，伫你的疼痛中，得到新的快乐，得到新的生命。阮献上阮满心的感谢，也献上阮满心的懊恼，也感谢主你。搁一摆引带阮来到你的面前，来朝见你，来敬拜你。特别伫这个假期要结束的时阵，互阮每一个兄弟姊妹搁一摆自责，献上阮满心的感谢，也献上阮上大的懊恼。愿伫这开始是下礼拜。真做是一个荣耀主你的敬拜，愿主你的圣神也充满伫这个所在，也充满伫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中。互阮透过你圣神的引带，透过你圣神的感动，搁一摆互阮了解主你美好的旨意，搁一摆看见主你恩典的同在。求主来帮咱，也求主你来引带，互阮伫早起时的礼拜。透过
阮伫遮的主旨，来看见着主你伫阮生命中美好的作为。这时，我们用主你所教导阮的祈祷文，我们要同齐来祈祷。阮伫天里的爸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伫成，伫地里亲像伫天里。阮的日子今日互阮，赦免阮的过犯，亲像阮也赦免有过犯阮的人。要去带阮入去试，就救阮脱离迄个歹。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，拢是你所有，代代无尽。阿门。大家请坐。即时，咱做伙来读课英文，由我来刻，兄弟来印。课英文第37篇。我的囝，你的心若有智慧，你的喙若讲正直，毋通羡慕歹人，将来一定有盼望。我的囝，着听，着有智慧，着听趁生你的老爸，着买真理，毋通卖。正直的人的老爸会大快乐。着互你的爸母欢喜。我的囝，着将你的心交托我。这时，请咱同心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今日阮甘心来到你的面前，伫这新春的起头。阮向你献上祈祷甲感谢。伫过去一年当中，你保守阮的家庭、工作、生活各方面拢充满稳定。恳求你伫新的一年，互阮有新的智慧甲灵命，无论阮行到伫倒位，都行伫你的带领当中。主啊，愿为教会来祈求，愿你坚固每一位兄弟姊妹的信心。互阮伫真理内面来扎根，伫疼心内面来彼此扶持。求你看顾教会所推动的各项事工，互教会成做社区的光甲盐。愿阮的教会伫即个所在成做祝福，互人看见你的疼痛甲稳定。怜悯的主啊，阮也为着社会弱势族群祈求，求你纪念遐丧乡的、孤单的。心身受苦的、无外靠的人，愿你的慈悲临到每一个需要的人。求你，互阮的社会伫医疗、教育、徛起、劳动、环保各方面，拢会当照着公平甲人民来推动。也求你，互教会有行动的勇气，愿意去关心、帮赞、陪伴这受苦的人。主啊，阮也为着国家甲掌权的领袖来祈祷。求你赐予因真正的智慧、正直的心、谦卑，互因愿意照着公义、真理来治理国家。愿你保守台湾伫咧政治、经济、社会各方面拢有稳定甲平安，尤其是伫即个动荡不安的国际社会环境。最后，阮将富强教会的牧者、长执以及所有的团队。同工会友交托伫你的手里，求你赐阮力量、健康，赐平安，互阮伫咧教会服侍当中拢无野线，常常得到灵命的更新。愿阮教会的成员彼此同心合意，彼此扶持，完成你所交托互阮的使命。天父上帝，愿你听阮的祈求，照你的旨意来成就。互你的平安稳定充满伫阮逐人的生命，阮安尼祈祷感谢，奉靠主基督耶稣的圣名来求，阿门。
享受上帝的话。今仔日的圣经节记载伫咧诗篇第119篇105到112节。选着我来读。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，是我路上的光。你公正的判断，我决意要遵行。我一定要安尼遵守。我受着极大的苦难，上主啊，求你照你的应允保守我的性命。上主啊，求你接受我的喙，欢喜现的学乐，搁将你的规律教示我。我的性命不时拄着危险，毋过我袂记得你的律法。歹人设罗网要害我，又搁我无偏离你的律例。我要将你的教示做永远的产业，因为迄个是我心所意爱。我专心归向你的命令，永远遵行，直到性命结束。献诗，请圣歌队因要献的诗是，着用心来听。献诗煞，请詹牧师来正道。伊今仔日要讲的主题是信仰根基第5讲，性命的引带。
各位亲爱的兄弟大家平安。真欢喜咱伫礼拜这个主日，搁一摆组织来敬拜，而咱的上帝。特别咱知这个假期已经准备要结束啊吼，咱明仔载开始，学生啊转去学校来上课，上班呢明仔载就搁开始爱上班啊吼。但是咱知对传统来讲，过年是伫过到15号吼，到元宵节才结束吼。所以虽讲明仔载开始要上班上课啊，但是咱嘛伫今礼拜开始分享上帝为进前，咱嘛搁一届甲咱边仔人甲讲新年恭喜，上帝听你。咱知咱毋若是咱台湾人会过新年，伫咱圣经内面，即个犹太人伊嘛会有过新年吼，伊嘛会有过正。伫犹太人呢，因咧过新年的时阵，伊嘛会互相祝福新年恭喜。但是伊毋是讲新年恭喜哦，犹太人因的希伯来文伊会讲选那头发，选那头发。咱嘛用这个犹太人的这个新年恭喜来互相祝福，甲你变人讲选那头发。当然，犹太人伊这个毋是讲新年恭喜哦，伊是讲祝福你新的一冬有一个美好的日子。我祝福你刷来一冬有一个美好的日子。愿上帝真正赐予咱过正了后，准备要开始转到学校，转到上班的场所，也是要回归到伫咱原本的生活。愿上帝真正赐予咱伫咱的家庭伫咱的各方面，伫咱的工作。拢会当真正有上帝的同在，互咱真正会当经过一个美好，而且是丰盛的一冬。毋知伫这个过年，大家毋知敢有出去行行的，还是拢伫台南。我伫网络顶面看到有人咧讲，愈来愈无过年的这个气氛啊，愈来愈无过年的气氛啊。有人在讲，为啥愈来愈无过年的气氛呢？有几个原因吼，第一原因是可能即个家族中的即个长辈可能渐渐离开，所以遮个亲属就无一个会当做伙斗阵的机会。嘛人讲为啥无过年的气氛？因为即马现代人逐工拢咧食大鱼大肉，所以食即个年夜饭的时阵，就含亲像咧食其实嘛差不多，可能加一个乌鱼子，加一个沙西米，可能较无共款。但即摆人现代已经食食已经算了袂歹，嘛有人讲，因为伫即个过年的时阵，嘛愈来愈咱看新闻讲，少人嘛出国去佚佗，无留伫台湾，即个到去拜访亲友，也是去伫台湾各所在去佚佗。所以侪即个原因，互讲愈来愈无过年的即个气氛伫咧。但是咱知过年有一个非常重要的，就是互咱。含咱厝内人，也是含咱的朋友，会当斗阵，会当做伙回顾一冬所发生的代志。无论过去的一冬安怎经过，嘛做伙会当含厝内人做伙分享，做伙看见上帝恩典伫咱的家族中。我想这嘛是过年一个非常重要的气氛，嘛是过年非常重要的元素。所以，愿咱透过这个过年。嘛，真正互咱无论含咱家族的人，也是含咱的亲戚朋友，真正拢有得到真好的休困。嘛，真正搁一届来互咱回想上帝的恩典，互咱行即个新的一冬，真正来看见着上帝的同在，无离开咱。伫咱开始分享上帝为进前，咱搁一届来做一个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阮向你献上满心的感谢，感谢你，互阮伫过去的几工。有真好的假期，互阮无论伫台南还是厝外，拢会当甲阮厝内的朋友、家族有好的关系的建立，有好的休困的时间。主啊，求你伫今仔早起时，也互阮透过阮搁一届的组织，也互阮的心灵也得到安息。互阮的心灵嘛得到安静，嘛互阮的心灵得到恢复，也透过你的话语，互阮的心灵得到帮赞，得到鼓励，互阮伫未来新的开始，转到伫阮的工作，转到伫阮的学业，转到伫阮原本的生活中，会当靠主你的话语，靠主你的气力，继续来向前。愿你伫即时也来安静阮的心。互阮无受任何的搅吵，
专心注神伫你的心上。愿安尼献上阮的感谢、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圣名来求，阿免。今仔咱要做伙来分享这段圣经的话语，伫诗篇119篇105节到第112节的这段的经文。今日，大家做伙分享一个主题，叫做生命的引线。伫诗篇第119篇，是规个诗篇内面上长的一个诗篇。这个诗篇伊总共有176节，然后这个诗篇除了176节以外，伊总共有22个段落。这每一个22个段落，伊的这个段落的开始，拢是希伯来文的一个字母。希伯来文22个字母，所以这个22个段落的开头拢拄好，是希伯来文的这个字母的开始。所以这个诗篇，伊除了176节以外，伊嘛写了用希伯来文的字母来做起头。所以这个每一个段落，伊嘛拢有8节，所以是一个非常整齐，然后是这个写落来是非常水的一个诗篇。但是这个诗篇虽然伊有176节，看起来非常的长，这个诗篇看起来非常的济，但是伊完全拢伫一个主题内面，就是伊在讲上帝的话语。这个诗篇虽然非常的长，伊嘛用无共款的语言在描述啥物叫上帝的话语。伊讲可能这个诗人可能讲这叫命令，可能叫做律法，可能叫做准则。伊用无共款的方式在描述，但是伊拢这个119篇遮济的经文，伊完全拢在讲一个主题，就是在讲上帝的话语。这个诗篇伊提醒咱爱对上帝的话爱保持卡目，而且爱保持一个敬畏的心。这个诗篇虽然讲非常长，但是这个诗人互咱看到，无论伫啥物款的环境，无论伫顺境、伫逆境，还是伫人生的啥物款的阶段，咱拢犹原爱对上帝的话语爱保持一个卡目，保持一个敬畏的心态。而且这个诗人嘛，伫这个诗篇上不单是讲卡目，也是敬畏，伊嘛是讲我非常意爱上帝的话语。上帝的话语就亲像是我生命中的一部分。所以咱今日要透过这段的诗篇的经文，当然拄仔讲这个经文非常长，有176节，但是咱要看其中的一段经文105节到第112节，咱做伙透过这个诗人所写的。咱做伙来学习，咱嘛做伙来回应，安怎用上帝的话语，真做是咱生命的引带。我想这嘛是咱建立咱信仰的根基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咱伫进前几个系列，咱讲到爱有稳固的根基，爱建立正确的根基，然后爱和耶稣基督爱有好的结连。伫顶个，咱用着约翰福音的经文，耶稣讲，若是常常伫我的话语内面的，我嘛常常甲伊伫个，爱常常甲我结连，亲像葡萄树和葡萄一样，葡萄树和葡萄的枝一样，爱互相的结连，才会结出侪的果子。所以今仔咱要继续来看，安怎用上帝的话语来真做是咱生命的引带。我嘛鼓励咱兄弟姊妹，若今仔礼拜结束了后，你通嘛个，若有时间，你通为诗篇119篇的一开始第1节，一直甲看，一直看到176节结束。认真看这个写诗的这个诗人，伊是安怎对上帝话语的卡无，伊是安怎对上帝话语的敬畏，伊是安怎对上帝话语真正是放对是伊生命的中心。所以，第一个，咱要透过这段经文，咱先做伙学习，做伙来分享第一样代志，就是上帝话，伊指明咱头前的道路，互咱的脚步会当行伫正道。上帝话，伊指明头前的路，互咱的脚步会当行伫正道。拄仔咱师会有带咱做伙来读，咱嘛有做伙看到这段的经文。伫一开始的经文105节到106节，这段经文讲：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，是我路上的光。你公正的判断，我决意要遵行，我一定要安尼遵守。
这是咱非常熟的一段经文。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，是我路上的光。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，是我路上的光。这句话常常咱拢会听见。这句经文嘛，常常是真侪人足意爱一段的圣经的经节。但是咱透过这段经文，咱做来看这个诗人是安怎来回应这段的经文。首先，咱先看，伫这经文讲，这是你的话是引带我的灯，是我脚前的灯。牧师伫这个旧年的查经班的时阵嘛，拄好有讲到类似的经文，所以嘛有查经班现在即摆分享讲，啥物叫做脚前的灯？伫古早犹太人，迄个时阵无电火，无像即摆较方便出去有电火，所以要出去行路的时阵，迄暗时拢暗，边仔嘛看无，所以因会摕一个锁绑伫因的脚顶面，因会摕一个锁绑一个绑一个火伫因的脚的头前，所以这有这个去学这个考古学家，因为一说就学出来，看到这就叫做脚前的灯，就是因用一个锁将这个灯绑伫因的脚的头前，当因行的时阵，这个脚前的灯就会一个照因所行的脚步，所以这叫做脚前的灯。啥物叫做路上的光？当暗的时阵，只有脚前的灯。但是，阁有暗时有月亮所照落来的光，路上的光，伫迄个暗看无所在、找无到方向的时阵，有一个脚前的灯，嘛有一个路上的光照落来。所以，咱看见上帝的话，毋是互咱看见讲规个生命的蓝图，互咱看见讲上帝对咱生命有啥物款的计划，搁较实际是要带领咱脚前所要经历的每一步。所以讲，咱了解伫圣经内面看见上帝对咱的生命拢有美好的心意，上帝对咱的生命拢有无共款的旨意。但是这句的经文，互咱了解，搁较实际是上帝一步一步带领咱看见咱要行的每一步。有时阵，当咱要行下一步的时阵，头前可能幽暗黑暗；要行后一步的时阵，可能幽暗搁无明，毋知要对去。但是，当你有脚前的灯，你所行一步的时阵，你就知你要行什么所在去。有时阵，咱对未来会产生一寡犹豫，咱可能对未来发生的代志一寡挑战，咱可能拢会上帝求讲，主啊，求你互我知你的旨意是啥？主啊，求你互我知看见这件代志到底为虾米会发生？主啊，求你互我知影为虾米伫这件代志会互我拄着？主啊，互我了解你，互我了解全部的答案，互我通真正完全来信靠你。但是当咱有这款的犹豫，咱嘛学习一项代志是，咱上帝祈祷讲，主啊，你互我要行这一步的时阵，你要互我看见啥物？有时阵咱拢会期待讲，哇，紧看到迄个终点。伫迄个黑暗的时阵，咱拢会足期待讲，紧行迄个终点。但是，咱嘛学习一项代志，这个经文讲，你是我脚前的灯，代表毋是讲是全部你一概拢看会到，毋是讲全部你拢会当通了解。咱上帝祈祷讲，主啊，伫我行这步，你将我脚前的灯，我行的这步所光的时阵，你要互我看见啥物？有时阵，当咱人生要行后一步的时阵，有时阵咱的生命、人生的阶段要后一步的时阵，有可能咱的心中已经有某一款的期待，咱可能会想讲，上帝敢会安尼做？上帝敢会安尼应允我？上帝敢会当照我所想的？上帝敢会照我所爱的来成就互我？但是当上帝的旨意无像咱所想象的一样，咱可能阁认为讲，上帝你无应允我，上帝你无听到我的祈祷，上帝你无引带我人生的方向，上帝我信靠你，敢若是无任何的帮助。有时阵咱带着咱人生生命中咱家己心中的期待，认为讲我行这步的时阵，我就爱看见所有的答案。认为讲我行这步的时阵，我就爱了解上帝的旨意是啥物。甚至咱已经认为讲，我行这步，上帝就爱甲我祝福。我行这步的时阵，上帝就一定会予我啥物。但是上帝的旨意无安尼成就的时阵，咱可能认为我行安尼，上帝无甲我祝福。我行安尼，我已经安尼，为啥上帝无甲我来成就这一切？
咱会知咱毋是凭家己的感觉在生活，咱毋是凭着家己的情绪在生活，嘛毋是讲凊彩找一寡方法。可能有人讲，有人会讲说啊，我毋知，我今仔毋知要安怎的时阵，我就将我的圣经掀开拍开，哇，就是这啊！将圣经拍开一，哇，就是这上帝今要对我讲的。啊，是用任何其他的方法去认定讲，我着爱安尼行，认定讲上帝要安尼甲我帮助。咱毋是用咱的情绪，用咱的感觉，也是用任何的方法去决定讲，上帝安怎引带我行伫迄个正路。是当咱愿意亲近上帝的时阵，当咱愿意将开时间上帝来伫伊的话语内面得到帮助，伫伊的话语内面找到真正的方向，咱才有法度正确明白伊的旨意，咱才真正会当行去着伊的道路。伫新约圣经内面，路加福音第24章记载一个故事，当耶稣基督伊受定，遮个门徒因拢非常的伤心。但是当耶稣过活的时阵，遮个门徒伊毋若对迄个伤心，因佫产生一个情绪，就是非常疑问，就是啊，耶稣真正过活吗？所以当有门徒伊要行伊妈五的路上的时，因伫遐行，因心中忧伤，心中嘛焦疑。哇，阮所和阮做伙的老师，哪会定伫是伫个？因哪会丧失伊的性命？就应该说，哇，耶稣过活真的吗？因有足侪情绪伫个所在，但是当因咧行的时阵，耶稣出现。但是迄个时刻，因犹原毋知耶稣伫因的身躯边陪因做伙行。当迄个天色已经暗的时阵，这门徒邀请耶稣做伙食暗顿。当伫食耶稣八饼的时阵，这门徒的目睭就开啊。这两个门徒伊就讲：哇，耶稣伫这个路上咱讲话的时阵，甲咱解说圣经的时阵，咱的心毋是亲像火一样倒起来吗？当耶稣伫这个路上在讲上帝话语的时阵，咱的心毋是亲像火一样倒起来吗？点倒起来吗？这两个门徒伊发现，哇，伫迄个失望中，伫迄个毋知要行往啥物所在，伫迄个犹豫的当中，因发现，当上帝的话语伫因的心中是会点倒的热情的，点倒伊生命的热情的，互因通知要行倒去。若继续看这个圣经，这两个门徒紧走转去找其他的门徒，讲因拄着过活的耶稣啊。灯会当互咱看见着头前的方向，光伊会产生无共款的能量，产生一个能量，互咱的心中搁一摆迄个激动，互咱的心搁一摆互迄个火点倒。当咱真正将这个上帝的话，真正将这个上帝话真正是咱脚前的灯，真正是路上的光，迄个会产生一个真大的快乐，产生一个真大的能力伫咱的心中。亲像这两个门徒所讲的，因最后，阮的心中毋是亲像火一样点倒烧起来吗？所以生命的成长，毋若是因为咱行了种远，像这两个门徒要行伊玛五的路，是毋是讲要行种远，行到一个所在，是因为咱愿意行到。生命的成长，特别是属灵生命的成长，毋若是因为咱讲行种远尔，毋是讲要行偌长的时间，搁较重要是咱敢有行到道路，搁较重要是咱敢有行到道路，行军队正确的道路。耶稣基督伫约翰福音第8章12安尼讲，伊讲我是世界的光，军队我会得到生命的光。绝对袂伫黑暗内面行。耶稣讲：“我是世界的光，军队我会得到生命的光，绝对袂伫黑暗内面行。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，是我路上的光。”第二个，咱透过这段经文，咱做伙来分享上帝的话坚固人的心。
互咱伫患难中犹原清澈方向。上帝的话坚固人的心，互咱伫患难困境中犹原清澈方向。刷来这段的经文，诗篇119篇107节到108节，诗人伊继续安尼讲，伊讲我受到极大的苦难，上主啊，求你接受我的喙，欢喜献的讹乐，佮将你的规律教示我。这个诗人讲，我受的困苦非常的重，非常的大，但是求你犹原照你的应允，照你的旨意，互我得到新的生命。上主啊，求你接纳我嘴唇献上感谢的祈祷，求你将你的教示来教导我。诗人伫伊生命中拄到危急、困苦的时刻，伊仍犹原宣告一项代志，就是求上帝将伊的话语赏赐予伊。伊讲：上帝，求你教示我，求你用你的应允保守我。伊求上帝搁一摆将伊的话语赏赐予伊，互伊的心得到重新的开展，互伊的心得到一个重新的开展。诗人非常清楚知影，伊选择行伫上帝的心意，伊选择一生倚靠主，但是伫伊的一生人生嘛是会遭遇艰难、困苦的时刻。但是伊知影一项代志，伊非常清楚，就是伫经历困苦的时阵，伊伫上帝话内面找到出路，毋是伫即个世界中找到答案。这个诗人非常清楚。毋是讲信耶稣的人，伫即个信仰内面特别拄到任何的困难，伊才犹原会拄到非常重大的代志。伊讲我受到极大的苦难，但是伊非常清楚知影一项代志，就是伊经历困苦的时刻，伊伫上帝话找到出口，找到正确的方向，毋是伫即个世界当中去找到答案。所以诗人讲台语讲，求你接受我的嘴欢喜献的讹乐。国语的版本，伊讲接纳我感谢的祷告，接受我嘴欢喜的讹乐，接纳我感谢的祷告。真奇怪一项代志，这个诗人拄仔讲，我伫一个真大的困苦，我伫一个真大的苦难，我伫一个我无法度小承受的挑战内面，但这个诗人伊却马上讲，主啊，求你接受我用嘴欢喜的讹乐，接纳我感谢的祈祷。真奇怪，一人伫困苦、伫患难中，哪会阁用欢喜的讹乐？哪会阁是欢喜感谢的祈祷？反而是有时阵伫困难、伫挑战，咱常常嘛因为用自我做中心。伫困难、伫挑战中，咱就会转到伫家己的身上，哪会是我拄着？哪会是我拄着？那会拢是我去遭遇遮个代志。当咱常常用自我诚做中心的时阵，上帝颠倒变做是咱怀疑的对象。上帝颠倒是互咱感觉，上帝真正有帮助我吗？诗人提醒咱时刻爱将上帝放伫生命的中心。伊伫困苦中犹原，上帝感谢你；伫患难中，上帝我永远用讹乐的罪回应你。伊提醒咱伫困难中，咱常常容易用自我做中心，直到咱了疑上帝，直到咱真正伫即个过程中，咱倚靠家己的困难，倚靠家己的能力。所以这诗人继续讲，诗篇119篇第109节到110节，伊讲。我的性命时刻伫危险中，我的性命不时拄着危险。要求我袂记得你的律法，但是我袂记得你的律法。邪恶的人要陷害我，但是我犹原无违背你的命令。这个诗人继续讲，我的性命时刻伫危险、伫艰难中，但是我无袂记得你的话语。遮个歹人伊要陷害我。但是我犹原无违背你的命令。
当诗人讲我的性命时刻伫危险中，时刻伫即个艰难中，不时拄着危险。咱看字面，这个字，咱的第一个想到是即个环境的危险，伊的性命的危险，伊的人际关系的危险，伊的家庭的危险，伊的健康的危险，伊即个侪危险。但是即个我的性命不时拄着危险，伊原文的意思是。我的性命常常伫我的掌握内面。故意讲，我的性命藏在我的手掌之中。伊的意思是咧讲，为什么我的性命常常伫危险内面？有时阵真正是环境的危险，有时阵真正是边仔有一寡遮的，像就经文讲的，有遮的邪恶的人要设即个计谋陷害。但是伊讲，我的性命不是伫危险，是因为阮的性命常常伫家己的掌握内面，至够危险。咱的性命危险常常是因为家己掌握伫家己的手中，所以至够危险。所以诗人伫头前，咱拄看经文，伊讲：上帝啊，我虽然伫危险，但是我献上感谢的祈祷。上帝啊，照你的应允保守我。互我毋是将我的性命，毋是只有掌握伫我的手中，毋是叫我决定我人生的方向，至到我当我掌握的时阵，行往伫迄个危险的方向。所以，这个不时拄着危险，你通讲是这个环境的改变，环境的变动，至到着危险。但嘛，咱看到是因为家己自我的中心，看做是家己自我想要掌握一切，至到危险。所以，当这个诗人咧讲，伫这个不时拄着危险，伫这个拄着困苦艰难的时阵，主啊保守我，互咱了解真正的稳定，毋是讲环境的顺利，毋是讲所有物件拢掌握伫家己的手中，所有物件拢爱照家己的意思，是伫改变中，你的内心犹原有无摇动的方向。毋是讲啥物拢已经照我的意思，毋是讲啥物拢掌握伫我的手中。也是讲，所有的环境拢爱照我所期待的发生，这叫做稳定，这叫做顺利。是伫改变中，犹原有一个无摇动的方向。伫诗篇内面有侪的诗人，因拢写出对上帝的讹乐，对上帝的敬拜。但是嘛有一寡的诗人，因写出因的心声，写出因。伫拄着患难中，因安怎向上帝来祈祷？特别伫诗篇73篇有一个这个诗篇，叫做阿萨的诗篇。伊所写，伊讲上帝确实恩待以色列人，上帝恩待心内清洁的人，但是我常常要跋倒，因为我嫉妒这歹人发达。看到遮个歹人，伊形容我的心就不平。那继续看这个诗篇，伊写了足侪，伊讲哇，遮个歹人哪会拢遮顺利？遮个歹人拢较丰盛，遮个做歹为虾米事拢顺利？上帝你恩待以色列人，上帝你恩待遮每一个这个内心清洁的人，但是遮个歹人为虾米拢真顺利？遮个歹人虽然看伫危险内面，但是拢看起来无危险，拢真平安顺利经过。这个诗人伊讲，我看到这人，我心就无平安啊！我看到这人发达，看到这人兴旺，我就感觉上帝你无公平。上帝你哪会嘛，互因伫遮个困难，互因伫因所做歹，嘛会当较发达。我一个军队里的人，我我拄着遮侪危险，遮侪艰难。然后叫你看诗篇73篇，这个诗人就安尼讲。但是最后这个诗人伊所讲一项代志，伊讲虽然是安尼。有一天我到伫你遐的时阵，我才会完全了解你的旨意。我到伫你遐，我才了解遮个邪恶者因的结局是啥物。这个诗人就讲，虽然是安尼，我犹原我甲你做伙，因为你不断用你的手扶持我，你用你的话语辅导我、劝勉我，最后嘛接待我，互我得到阳光。虽然伫危险中。虽然伫困苦中，虽然看见讲哇，遮个歹人，遮个环境敢若对我不利，但是这个诗人讲，
重要是我犹原家己做。你不断用你的话语辅导我，你不断用你的话语帮助我，最后接待我，互我得到生命的阳光。所以《约翰福音》15章第7节，这嘛是顶摆伫信息分享有看到的经文。耶稣嘛安尼讲：恁若常常甲我结连，我的话嘛常常存伫恁的内面。恁无论要啥物求，就会当得到。当恁常常甲我结连，当我的话伫恁的内面的时阵，恁无论爱啥物求，就会得到。所以上帝话真搁一摆坚固咱的心，互咱伫患难中，伫迄个变动中，犹原会当清楚迄个方向伫对。最后要分享的是上帝话带来咱生命的喜乐，互咱的生命得到永远的产业。最后要透过这段经文再来分享，上帝话带来喜乐，互咱的生命会当得到永远袂改变的产业。最后这段经文111节到112节，这段经文咧讲。我将你的教示做我永远的产业，因为这是我心所喜爱。我全心归向你的命令，永远遵行，直到生命的结束。我将你的教示诚做是我生命永远的产业，因为这是我心所喜爱。我决意一生遵守，直到我生命的结束。咱知伫世界的成就有一天会失去。咱知伫世上的生命有一天嘛会结束，但是真正的产业无伫地上，是伫上帝的话语内面。咱知产业代表就是身份，咱知产业代表是咱属伫啥身份归属。但是咱知世间的产业可能会转移，可能会换去互其他的人，嘛有可能这个产业可能价值随着时间会改变。会多可能嘛会少，甚至可能会消失。但是这个事情，互咱了解，真正的产业，毋是讲家己拥有非常多，是知影家己是属伫上帝。咱知产业是代表人的身份，代表人归向伫对。但是当这个事情讲，我将你的教示诚做永远的产业，我将你的话诚做是我人生一生的产业，我的生命，我人生的价值。我对我家己的定义，拢在伫上帝话语内面。毋是讲我有啥物款的温书才能，我拥有啥物物件，是在我属伫上帝内面。所以说，互咱学习两个非常重要的态度。第一个就是咱真正爱靠无上帝的话语，咱真正爱靠无上帝的话语。伫咱过去这几冬教会已经一直在推行，咱爱有这个手抄圣经的这个事工。咱嘛看见有侪兄弟姊妹真用心在抄这个圣经，透过抄写圣经，将毋若抄嘛写去到伫家己的心内面。咱嘛看见顶学期开始儿童主日学，伊嘛开始邀请这个囡仔做伙来抄写圣经，真正。透过这种方式来，诚做是咱生命中非常重要的一个根基。咱教会嘛不断咧推行，爱一冬读圣经，还是有2冬读圣经，就是互咱爱真正靠无上帝话语，诚做是咱永远的产业。第二个，嘛互咱学习一个非常重要的态度，就是爱咱活用上帝的话语。伊讲这是我永远的产业，直到生命的结束。代表当咱阁有咱的生命，当咱阁游玩伫这个世间的时阵，咱着爱不断用上帝的话语来回应这个世代的改变，回应这个时代所带来的环境的挑战。所以这互咱做伙来学习，当咱面对上帝的话语，咱真正较无上帝话语，也真正活用上帝的话语，互咱真正看见，这诚做是咱人生的方向。彼得前书第1章23节，伊讲：恁已经顶头生，毋是对迄个会朽烂的种子生的，是对迄个袂朽烂的种子，就是上帝活泼永远的道所生的。
恁迄个定头生，毋是对迄个朽烂会歹的种子，是对迄个袂朽烂、袂歹的，就是上帝活泼、永远带互咱喜乐、带互咱平安的话语所生的，真做是咱人生一生的方向。愿上帝赐互咱，特别每一摆咱听见是上帝的话语，也是咱看见上帝的话语，拢真正真真实。真做是咱人生引带的方向，互咱人生所行的每一步，虽然可能是只有小小的亮光，但是咱行了非常的实在，因为所行的每一步，你知，虽然小小的亮光，但是迄个光是上帝的话语光照，是上帝引带你一步一步行人生的道路，是永远的，袂改变的，是喜乐的，是活泼的，是带有平安，带着快乐的话语。愿上帝赐予咱，特别伫新的一冬，咱继续伫上帝话语内面，互伊引带，也来跟对伊，行着即个正确人生的道路。伫咱今日下礼拜，咱有特别也伫安排伊伫祈祷的时刻，所以伫咱当讲到准备要结束的时，咱要来唱一条诗歌。然后等唱这条诗歌了后，无需要邀请你若有任何的需要，需要别人为你祈祷，需要别人替你来服侍的，无需邀请你勇敢行伫台前，咱的服侍同工要为你来祈祷。所以这时，咱先做伙来唱这条回应的诗歌，这条伊伫祈祷的诗歌。叫做耶稣，你听我。咱先做伙来唱这条诗歌，咱一个吟就好。
举起咱的手，咱搁一摆来唱这条歌的副歌。然后这条歌真做是咱生命中的祈祷，生命中的宣告，在耶稣的话充满我，耶稣真做是我的牧者，来引带，来背受我。感谢你引带，也感谢你带领，因为你是阮人生中的大牧者。虽然阮会经过死的山谷，但是阮犹原确信，你会带阮到伫迄个青翠的草边，得到安息，得到平安，得到永远的喜乐。主啊，阮知，伫天顶除你以外，我阁有啥物人？伫地上除你以外，我无任何所依赖的。我的肉体，我的心会衰弱，但是上帝，你是阮每一样的溃烂以及产业。主啊，愿你用这段的经文，也真做是每一个兄弟弟兄、兄弟姊妹重要信仰的宣告，互因通知，虽然心情软弱，虽然拄着困难，拄着无同款环境的变动，但是主你永远是因的溃烂，是因的产业，是因永远的避难所，是因的石盘。是因的顶牌，是因伫任何环境中随时的帮衬。主啊，求你陪伴因，互因伫经过人生的这个困境，虽然毋知最后终点伫倒，但主阮搁较大的确信是，当行每一步的时阵，你的光就要来照光伫因的生命，帮衬因，互因看见着这个光，互因看见着这个盼望，互因看见着这个对你遐来的信心。主啊，将每一个徛伫你面前的兄弟姊妹交托伫你的手中。主，你知因的需要，你知因心中的苦情，愿主你来听因的祈祷，愿主你来亲自扶持、亲自帮衬，互因真正看见主你是迄个真搁活的上帝，伫因的生命中不断来引带，伫因的生命中不断来行奇妙的事，也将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交伫主你的手中，特别伫这个假期要结束，要准备转到伫原本的生活，转到伫学校，转到伫工作的所在，愿主继续来引带，互阮伫这个新的一冬、新的日子开始的时阵，犹原看见着主你的丰盛稳定、教业万用，献上阮的感谢以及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圣名来求，阿门。哈利路亚，感谢。这时，请兄弟来奉献，请技师来受。
请坐。即时，咱来看本周的金句。显着咱做伙来读，因为恁是以付出代价买来的，所以就用恁的身躯荣耀上帝。哥林多前书6章20节，来搁读一摆哦。因为恁是以付出代价买来的，所以就用恁的身躯荣耀上帝。哥林多前书6章20节。报告，咱掀开周报的第2页。下周主理是夏牧师，司礼是叶宣英执事。其他的圣工，请咱家己来看。第3页，今仔日本主日是新春年假的最后一个主日。本主日恢复2堂的礼拜。本周的周报，因为伫过年之前都已经提早印好，所以呢，咱的奉献精神相关的聚会人数嘛无刊登伫即个礼拜，后礼拜的主日会补刊伫顶面。咱看到迄个第6点，2月份的爱心午餐暂停供应，后礼拜。后个月3月8号的主日会恢复供应。这个周刊的查经班的消息，3月4号后个月3月4号拜三开始，请有兴趣的兄弟来伫办公室报名。咱其他补充的报告，请牧师来补充。各位兄弟，我来做介绍。今日有一位新朋友来咱中间吼，是叫做赵若石姊妹。若石姊妹，请徛起来，我甲你欢迎吼。若石姊妹，真难得，谢济吼，让谢济。咱新年吼旧历正打过吼，咱早起吼，咱的即个若石姐妹伊家己行对咱教会来拄咱的姊妹来甲接待啦吼。新正会当来到，伊住伫咱仁和路正尔，欢迎你来参加。咱嘛有台语的，嘛有华语的吼，欢迎你，欢迎你。咱即个新年吼，实施到今仔日才有结束啦吼。总是咱拢知影备办好足侪人昨昏就拢倒转来家己的所在，准备明仔载开始恢复咱的属龙工商逐项拍拼，愿主赐福咱，逐个人伫工作。事业、学业拢会当重新伫着开力，安尼受主的祝福吼。有几项甲咱做一个补充的报告啦吼。拄则咱的新闻执事已经报告有基本的部分，牧师强调即几项吼。头前是咱耶稣受难前40天的连续禁食祈祷吼。对明仔载就要开始拢总40日。咱特别邀请兄弟吼。咱逐人拢有份就对啦，莫讲即个都较有力的人咧祈祷，毋是是你参加才有开力吼。所以呢，咱40天的大祷，咱拢总吼，即个一礼拜7日嘛，3顿嘛，7、3、21，21顿，你经一顿吼，经一顿来签名，来来参与伫祈祷。咱今年特别吼印一本小册，互你方便查吼。当然，为了用手机内底的大多事项嘛，足要紧。就是讲礼拜日的早起、中昼、阴暗倒一顿，有一个大道的内容。表示讲，我伫即顿禁食，这的时间就是咱共同大道。咱一年一礼拜21顿，大家拢有连续的祈祷。咱下面吼1楼的即个空的表格，还佫真快真济。望讲吼，无论你年纪。年大、年老，也是少年，也是妇女，也是兄弟，拢大家来参与啦吼。咱特别有提醒讲，若较属的人就禁食较无方便，体质无方便食，有人咱年纪有爱食药吼，无方便巴肚枵咧吼，拢袂要紧，
主要是参与祈祷哦吼。这点大家甲咱邀请，明仔载就正式开始啊。咱实验班吼嘛对新春过，咱就要开始伫拜三的早起10点，甲暗时的8点有2场吼，有2场就是用艺术所思，招集咱来进深来做演习吼。咱欢迎咱赶紧报名吼，因咱要印资料，要安排场所，欢迎咱大家赶紧来报名，搁出1礼拜外的时间来报名吼。搁来就是咱这个约书亚的牧区举办一个微光吉他班，咱真侪兄弟透过吉他会当灵修弹吉他来做家己伫音乐方面的训练吼。咱即个图卡内底吼，印这较细人看较袂清楚啦吼。咱欢迎咱来报名就对吼，欢迎来报名来参加安尼。搁来是咱即个时间较清楚就是徐乃杰老师要来指导，嘛是对3月开始吼，拜六早起10点到12点吼，伫咱教育中心咱家己准备吉他吼，咱会当家己有一个音乐的准备吼，真好啦吼。虽然即马手机方便开落去，逐位项音乐拢有，但是家己弹的效果真正无共款吼。欢迎，搁来是咱文都校第一阶段文都校，现在正进行中啊。若有兄弟讲今日接到消息吼，你要加入嘛袂要紧，咱咧课一个课有连贯无毋对，但是嘛是一个单元。若是你有想要加入吼，咱欢迎咱继续来加入吼。现在伫第一场礼拜中间，伫对面的即个微光咖啡遐伫遐咧进行。咱上时呢，文都学校第2阶段，就是讲进阶班也要开始啊吼。即个文都学校即个第2阶段伫遮，就是咱3月15也要开始。就是有关这已经初级的上了是咱各团体、各小组、各单位，特别是服侍单位，这干部5万拢会当经过这操练。因你较会了解讲，服侍意义是啥物？有人服侍主袂歹，技巧真好，文书嘛真侪，但是爱有迄个属灵的教导，你才知影讲服侍的精神伫倒落吼。所以这是咱第2阶段的进阶就对。咱3月10号就要开始，咱请这个读过第1期的咱这个干部咱这个小组的同工欢迎来报名吼。咱甲咱的小组长报名，是伫咱的办公室来做报名，咱这个演习会当足完整。特别今年咱是50禧年嘛吼，真侪兄弟投入迄个服侍呢，操练呢。你若有操练有装备呢，咱的迄个服侍开咱就愈大吼。过来有一个社区学院的事工就是理财有道吼，欢迎咱继续来报名。咱阁有一个特别的讲座吼，就是咱要请孙教授来迄个指导罗马书的福音的核心吼。咱因为这2礼拜咱的周报拢提早印好咱后礼拜阁甲补较详细的消息，要对5月才开始的吼。咱有要甲德光教会合办，为着要互咱减少咱次数啦吼，伊要用密集班的吼，咱真好，咱一年吼拢有2项的圣经的研读吼，咱会当参加这个特别的这集中班就对吼。好其他就这个图卡无的，我无需阁报阁讲，就是咱过来拜六甲拜5拜6嘛是阁228连假啦吼。所以2月有人讲算讲一半的时间咧休假，2月休假。所以2月24、28，咱有要举行小组长的退休会，咱家己这个小组的牧养足重要，所以咱特别招这个小组长夫妇要做伙参加研习吼。咱请有报名这个小组长，恁注意迄个集合的时间啦吼。周报遮无写，但是咱有诶家己有开车，有诶是坐车，请大家注意通知吼。大家准时到，安尼较袂稍等就对啦吼。搁另外一项就是咱3月14，咱要举办一个小组事工研讨会。咱有讲咱富强教会得到小组事工真大诶帮助。
无论是操练、关怀、造就、栽培，拢对咱真有路用吼。所以咱要招正教会做伙来研习啦，正教会来研习。咱家己本会兄弟，特别小组的同工，恁嘛爱报名吼，报名来参加，互咱知影了解。这个小组的意义是啥物？要安怎经营这个小组？所以3月14对9点开始是规工的哦吼。所以报名，佮包括你的大名要落去，因为咱要准备名牌吼，佮准备点心吼。所以请大家赶紧吼，尽量咱家己本会的人吼，5万2月底就甲报名起来。所以请小组长吼，鼓吹哦吼，鼓吹，拢免费的啦，拢免费。佮请你食中昼啊吼。赶紧来，赶紧来报名。咱无参加小组的人嘛会使啊，就是讲咱附近教会是咧热衫，或者热小组是咧热衫，我嘛了解看嘛咧吼。大家人拢有份吼，请来报名。咱请各家长注意吼，咱第一期的奖学金，咱是今年新的制度吼，几啊项目的即个奖学金，咱注意看公布哪的公告，咱有合标准的，咱来做伙来参加。这边的迄个奖学金有一个重要的特色，就是讲，毋是我摕学校的成绩就申请，是我平常时我家己有读经，有参加聚会，有背圣经，才会做操练，做伙奖学金。所以这个奖学吼，有点较扩大就对啦，属灵方面、信仰方面的这个赞助，互咱兄弟知影讲。这个囡仔的栽培，毋是干那学校的成绩那定吼。这点请大家特别老师、家长注意咱的项目吼。最后要报告就是讲，拄则咱詹牧师伫讲道中间有提起，咱有咧手抄圣经吼。咱对去年到今年2月28，咱有抄路加福音。咱本会要搁咧收件，就是讲到2月28以前，你若有写好一本路加福音吼，请大家把即个写好的册起来，互咱的干事来签名，来认证，咱到3月过，咱要来颁奖哦吼，要来奖励安尼。咱嘛有过一个吼，今年9月到10月这段时间，咱今年准备要搁抄《使徒行传》吼。请大家备办心哦吼，来参与这所有这读经甲抄经的活动安尼。搁一遍多谢大家，咱因为假日的关系，咱无准备中昼顿，毋知咱咖啡厅有开无？咖啡厅有无？有吗？好，咱无中昼顿，但是会当去咖啡厅大家交杯开讲啦吼。咱有看见万族长老的女儿，咱来请因母仔囝徛起来，互阮甲因鼓励一下吼，好无？甲你做伙转来，搁咧做过新正，过新正就对啦吼。嘛有真侪兄弟吼出外，有诶是对外地倒转来，拢欢迎咱大家。好，今仔日来做报告，多谢。请兄弟起立来吟上用的诗歌，吟诗线，咱请牧师来祝祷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、上帝的疼痛、圣神的感动、扶持甲相通，甲咱众兄弟姊妹三个弟弟，对即时直到永世大无煞。阿免。大家请坐，咱热岛散会。
今日第一堂的礼拜到这，请兄弟互相请安。